把牛奶倒入热锅会变出怎样的美食呢？今天来分享好吃的。500克牛奶加50克玉米淀粉，30克糖粉，2个蛋黄，先把它搅拌均匀，搅到没有粉疙瘩，然后开火，开始小火慢熬，不停搅拌，直到变成这样半凝固的状态。准备一个容器，底部和侧壁都刷上黄油防粘，再趁热倒入牛奶糊，将表面尽量抹平。室温放温后放入冰箱冷藏3个小时，3个小时以后就可以轻松的脱模了，然后改刀切成块，直接吃有点奶酪的味道。切块后放入烤盘，表面刷一层蛋黄液，再撒上一点芝士粒，放入烤箱190度烤至15分钟的时间。烤好的牛奶表面金黄，看上去就非常的诱人， QQ 弹弹的，超级柔软好吃，赶紧做起来吧。